我相信很多人有听到打鼾声，当你睡觉的时候听到打鼾，它是病吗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Dr. Rebecca。我相信打鼾声是常常听到，而且使到有一些人就不能睡眠。但是有打鼾的人也不是很想打鼾，对不对？但是更重要的不是这个而已，而是这个会造成什么问题吗？原来打鼾本身呢是很多呢可能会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哦。所以这个是非常严重的，而且这两个合并呢，其实造成今天健康的10大杀手之一耶。所以你有想到它是个可能是杀手吗？因为打鼾本身呢，能够造成心血管的疾病，比任何一个普通人多7到8倍。所以为什么会心血管的疾病呢？为什么有些人会有中风的问题呢？明明是很健康的，为什么中风呢？或者是有一些甚至会有肺炎的问题呢？可能就是跟这个有关系了。发现到呢，打鼾本身呢也会增加这个中风的几率2到5倍，甚至也会造成慢性的疾病2到3倍，而且打鼾的时候呢，也会发现到那些严重打鼾的甚至会脑中风，尤其是所以不要以为是小事。所以心脏阻塞、心绞痛，甚至的一个猝死的风险，其实可能就跟打鼾有关的。所以我们不要以为小事，而且说打鼾的人最重要的问题就是缺少氧气，在这个整个呼吸道有阻塞，所以我们要赶紧的，当有这个症状出来的时候，我们要赶紧的去看到底背后什么问题，赶紧的解决，也包括小孩子。所以那些小孩子有打鼾的，我们要快快的解决，因为有很多人认为很累才打鼾，不，一个正常的健康的人even是很累都不应该打鼾的，所以我们要去检查这个是可以被治疗的。所以希望你们有什么问题可以询问，然后我看我们可不可以帮到你。祝福你更健康，我是 Dr. Rebecca， 不要忘记 share 和 like， 祝福你。